台北市长柯文哲日前在脸书中发文指出，要让每一位国小学童佩戴防身警报器。对此，国民党台北市长参选人丁守中说，独居老人比较需要。国民党台北市长参选人丁守中上午到大安区新隆里拜访基层，了解老人共餐，还当起厨师，料理一道麻婆豆腐。丁守中说，推动老人共餐，有些里很成功，但更重要是，国外的高龄化少子化社会是推动老少共学，利用学校兼职教室、日间托老中心、日间乐龄中心、托儿所，让爷爷奶奶带住孙子一起上学，中午还有营养午餐，这更有意义。另对柯文哲要让每一位国小学童佩戴防身警报器，丁守中受访时说，运动高科技提升校园安全是好事，但是否有必要每个小朋友都发一个？会不会按警报器反而造成不必要的干扰，造成狼来了的情形，形成困扰？他认为反倒是独居老人，在各国有发警报器或室内监视器，只要长久没动静，就会发警报，这对独居老人比较切实。丁守中指出，当选后对于校园安全，根据家长和教师会陈情，应该减少教师无谓的负担，一方面提升安全，也满足家长对安全的需要。他认为人力上的安全维护，应该委托物业管理或保全公司，也可透过智慧监视系统、电子围墙，加强及时警告，留下相关记录，也能对进出人员监控。国民党台北市长参选人丁守中上午到大安区新隆里拜访基层，了解老人共餐，还当起厨师，料理一道麻婆豆腐。记者杨正海摄影分享。